瞎了。如今曾经在生前你对我说过，你最喜欢吃的就是葡萄，尤其是异乡的麻辣葡萄。如果下辈子有机会的话，我一定要你吃到葡萄。我心中你最终他的生死关，爱我有几个人，爱我好几天走。我心中你最终我你不打的后面，来世也当成就会去学心中你最动，这句话是发自内心的。我终于明白了一句话，哎，为什么说一个男人能够成功啊？啊，他说该抱的就抱，最后啪，该放的就放。关键在于拿得起，放得下。对。接下来呢，在我们给您打分之前啊，给您来一个加分的环节，叫做我来帮忙。我来帮帮忙，就是说我们呀要挑选一个比如说我们的嘉宾啊，或者是我们自己的某一位主持人呢，来跟你合演一个即兴的小品。嗯，如果演得好的话，还可以为你再加一把火。这个嘉宾一定很出色，才能配得上他，不会给他拉后腿。加分，大家不要，可以不用选我，我也没有故意说一定要选我，没有必要的。行了，既然他如此那什么。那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既然他如此皮肤比较结实，那我们就选他吧，对不对？有智商，皮肤比较嘉欣，嘉欣啊，你和他演，你不怕吗？不怕吗？不怕吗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会扑你，扑你，没有关系，因为我够漂亮。我刷牙了。来，下面我们让嘉欣给你配一个小品，好吧？好的，叫过河。